去掉西瓜皮，硬嘅綠色外殼就剩返白色嗰層啦，就叫做西瓜脆衣。煮熟之後口感爽滑，用嚟煲湯呢十分清甜。散熱利尿、消炎安神嘅效果，但係易腹瀉嘅人士就不宜飲用。650g 雞腿，飛水5分鐘，清洗乾淨。大火熱鍋以下1湯匙油，油熱15g 薑片，煎香20秒。下雞腿，煎1分鐘。60ml 米酒，再煮雞腿1分鐘。2000cc 滾水，2粒蜜棗，450g 紅蘿蔔塊。蓋好大火煮滾，滾起之後攪動一下，蓋好轉細火煮20分鐘。450g 西瓜脆衣塊，蓋好，細火繼續煮多20分鐘。15g 乾杞子，2茶匙鹽，攪勻，抹掉鍋邊嘅血脂，蓋好煮多5分鐘就做好啦。